各位乡亲早早，欢迎收看今仔日9月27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邝兴竹。先开始来关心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伫昨暗9点半飞到咱台湾，伊伫今仔日会参加全世界台商经贸论坛进行专题演讲。这嘛是伊伫今年3月来台湾了后，半年后搁再来咱台湾。昨暗是由外交部政务处长去接机，立委何志伟是表示，蓬佩奥伫即抓，伊是专工为台美经贸合作来的。 好，这一次最主要是台商总会邀请来参加他们的年会哈。那主轴是以台美的经贸合作跟未来的整个产业链重组，还有我们台湾以及美国如何合作，在经济层面的合作布局全球，这是这一次的主轴。 因为蓬佩奥要来进行桃园机场公司有接到恐吓批，放调讲要伫桃园机场放炸弹，所以桃园机场的地勤警官拢唔敢带伊。昨暗10点的时，蓬佩奥就坐高铁去高雄啊，伊伫今仔日会参加全球台商经贸论坛。若只是抓伊来台湾，卖甲咱总统蔡英文副总统热情的见面。 就伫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昨昏要来台湾进前，桃园机场公司有先接到恐吓批，讲要伫机场内底放炸弹，要求台湾爱停止所有台独的活动。警方初步是调查，批是对国外 IP 寄出来的。另外，根据统计，去年9月底到今年8月，刑事局已经有受理68件，讲要伫台铁也是高铁放炸弹的恐吓。警察2个一组，为旅客休息区。 盆栽到回收桶，规个详细做巡查，还佫有提侦测仪来回检查，都惊真正有会爆炸的物件，已经放放伫遐。桃园机场公司2日早起收到一张无签名恐吓批，由不明人士2号时阵寄出去的。批内底写讲，已经伫桃园机场放炸弹，要求台湾停止一切台独的活动。不过部分的旅客认为讲，这张批是写来乱的尔。我也不会太紧张，恶作剧比较高。会担心吗？不会。因为是不可能的事。就伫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按照2日暗时9点21分，坐飞轮机来台湾进前，雄雄收到恐吓批，时间点是真敏感，嘛互警方高度警戒。甚至蓬佩奥27访问台湾的头一站，已经有警察车伫巡逻，针对这张批的来源嘛展开清查。会同 IT 公司加强飞安检查，确保机场安全，初步清查网页留言 IP 为境外的 IP。今年8月。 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问台湾的前几天，桃园机场公司嘛捌收到恐吓批，内底写讲要伫桃园机场放3个会爆炸的物件。亲像这款威胁的信息，已经收到几啊届。高市刑事局的统计，去年9月24到今年8月底，都接到68件的通报，恐吓要伫台铁甲高铁等等的大众运输放炸弹。如果一旦在境外，他可能通过跳板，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你也不可能去调监视器。 那你也不可能透过业者去连接这样的一个人的身份。大部分的恐吓批 IP 拢是伫外国，若要追查是真困难。嫌犯若是抓无到，就要持续加派警察巡查，安尼嘛增加勤务的负担。不过考虑安全问题，相关的巡逻甲戒备也是爱持续进行。记者综合报道。 再来关心疫情，咱国内昨昏是新增加28513个本土病例，中当前有122例，死亡个案有56例。死亡的个案内底上细汉的是一个敢若7个月大的查某婴。另外，咱国内 BA.5的病例目前已经占本土病例8成，所以目前疫情也在高原期。疫情指挥中心嘛宣布讲，55岁至64岁原住民会当领国基免钱的快筛试剂。 若10月初一开始，65岁以上、6岁以下的民众，嘛会当免钱领国机。10月份开始，第6轮的快筛试剂签名册嘛会开始卖。即届一个人上济会当买30支。 新冠本土疫情持续传开，26礼拜一新增加28513例本土病例，全台湾也是以新北市5000多例上济，中重症122例，死亡56例。其中年纪上细汉的这7个月的查某婴，伊出世的时阵有慢性神经系统疾病，长期倒伫床，感染4天后不幸过身。累计今年儿童重症有229例，死亡有34例。
死因主要是新冠肺炎合并急性呼吸窘迫症候群，以及有败血性休克的这个状况哈。另外，顶礼拜基因定数拢总完成160件，其中128件是 BA.5， 占本体病例8成。佫出现头一个 BA.5 儿童脑炎重症的个案，是2岁的查甫囡仔，伊8月底确诊住院，好佳在经过治疗了后已经好啊。指挥官王必成是讲，疫情整体下降幅度少，研判也是高原期。推测现在的疫情是处在这个所谓的高原期哈，跟我们先前所预料的那高峰会在这个上一周或者这一周哈，那看起来是一个高原期的这个呈现。考虑本土疫情也是高原期，指挥中心宣布，即马开始免费提供55至64岁原住民快筛试剂。另外，10月初1开始，65岁以上的长辈，也甲0至6岁细汉囡仔，会当免费领快筛剂，佮实施第6轮快筛实名制，每人上册会当买6份30剂。另外，外团最近要处理报销疫苗350万份，浪费12亿，其中5亿是高端。王必成强调，全球疫苗到期报废比例10%。咱国购买疫苗原则是买合格下用的，也甲有效的疫苗，而且台湾提供真侪种疫苗选择，所以一定会有有效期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上新的消息来关心，有一对30多岁兄弟啊，昨昏烧酒去新北市万里耍水，那亲像是因为风影上头，才互加去外海收袂转来。警消接到报案，赶紧去现场找找，也毋过天色暗了后，就停止海面上的找找，今仔日早起会继续找。唱水人员甲搜救人员昨下晡开始找找，警消讲，这对兄弟啊是去新北市万里北江行馆附近的海沙坡耍水，那亲像是因为风影伤大，两个人无力，全想袂转来。目前有发动海陆空咧找找，毋过还未找到，今仔日会继续找。继续关心台东918大地震是造成花莲玉里春日国小学校内底有的所在受损害，地震线倒去的所在就开始咧拆。顶礼拜学校是先改用线顶上课，那昨昏学生囡仔总算回去学校上课啊。另外，伫赤科线的产业道路，23时真无简单全线抢通，前2天佫因为雨伤粗又佫放弃，因为防线危险，所以目前抢修的工程嘛成重点。规路拢遭大石头石头，花莲玉里赤科线产业道路受到918强烈地震影响，一寡路段崩塌，23全线抢通了后，无想到即几天落大雨，佫造成7.4至10.5公里严重崩塌，双向交通中断。玉里顶公所封路管制尤其上山，因为目前山坪土石也是一直无稳定，抢修工作暂停，会等候好天了后再佫抢修。道路都还没有通比较严重的路段就是在7.4K。到10.5K 之间，现在农民的进出还是仰赖那个往竹林湖的那一段，替代道路。我们昨天有上山去抢修，结果崩落的情形还是不断，落石不断。另外有大雨的一个特报，所以天候非常的不佳，增加我们这个抢修人员的一个危险性，抢修的一个工程进行暂停。教室佫出现读册声，同款伫在后拍拼中间的一个玉里春日国小，日即天总算实体上课。918地震倒塌的校舍已经拆完，经过评估，国小部甲幼稚园拢留伫原教室上课。校校强调会先修理防护走廊厕所，也甲部分neu条。丰益走廊那一块已经把它清除完毕。那未来我们学校规划呢，会做一个简易的丰益走廊，先把就是南边的那个厕所，男生厕所跟女生的厕所。再来就是幼儿园那个2根圆柱体那个部分，我们先抢修完毕。目前校方内底也有工程人员持续善后。春日国小表示，后续会请县政府技师做耐震度评估，有安全疑虑的所在，就会申请做补强工作，降低天灾可能搁带来灾害。记者综合报道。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是透东风，各地拢是侪云到好天，只有东半部基隆北海岸有短暂雨，若南部甲各地山区过道了后，可能有雷公雨。若今仔日日是暗时温差较大，乡亲爱细致。咱同齐来看云图。今仔日各地天气拢真稳定，拢是侪云到好天，因为是透东风，伫东半部有局部短暂雨，基隆北海岸嘛会落沙沙雨。过到了后，南部甲各地山区有机会落雷公雨，也毋过雨应该无大。
温度的方面，各地日时会较烧热，高温有30度至34度，早暗低温大约是24度至25度，日时暗时温差有较大。到后礼拜一进前，天气拢正稳定，水汽嘛无济嘛无高。干那东半部、中南部山区有机会会落地渐雨。另外，未来一礼拜，伫西北太平洋还有明显的热带扰动，有可能会形成做风台，这部分要继续观察。日时开始，宜兰的台东就落大雨，累积雨量是超过900毫米。加在讲昨早雨已经有变较细啊。气象局是分析讲，即届落雨会较集中，应该是受宜兰的地形加上透东风、东北风的影响，雨才会落较只粗。大雨落袂停，25暗，宜兰也是有部分地区继续落雨。气象局统计，宜兰台东涵溪测站伫25迄天，就累计754.5毫米的雨量，日时起当地累积雨量超过900毫米。南澳的西帽山3天累计雨量也超过800毫米，台东清水也突破700毫米。今日雨势超过有报达，气象局局长陈明典分析，对流这里往主要原因是台湾东方海面偏强的东风，这个海面湿润的空气伫台湾附近。拄着微热带着冷高压的相对大冷气产生的对流。事后看就是东风跟我们东北风相遇，宜兰有一个特殊地形，这几个因素合起来的。现在这个北风它真的是很弱很弱所以在我们之前的预报上面，其实没有办法那么明确的看出来这个讯号。有气象专家分析，到21岁属于东北季风异常降雨发生的季节，即摆宜兰落雨超过有报达，主要受限于目前科技对海面上刷入的水汽降压也无法度真正确。秋季也属于气象有保障较困难的季节，像风台路线有测都有局限。进入秋天之后，开始有这个东北季风的南下。那东北季风跟台风配合在一起之后的话，常常会导致就是可能台风离我们还很远但是它的这个风力比较强的这个部分已经到了台湾的附近。今年17号风台库拉已经伫26早起形成，目前是轻度风台。气象局预测向西北转东北刷动，对台湾无直接影响。气象专家表示，目前海面有有扰动发展，也无排除各有风台形成。目前9月份风台形成数已经接近气候变温带。记者综合报道。那今仔日有一个天文迷拢真期待现象，就是伫9月27今仔日即天，木星、地球、日头会连做一条线，这嘛是目前挖地球上近的时间点，这是60年来上晚的一届。木星本身有红色的线条，所以会当看甲明明。台南市的天文协会有透过天文条件录170分钟，毛翕到木星自转变化的过程。因为今仔日是木星60年来上晚地球的，所以会当看甲真明。9月27左右拢是观测的好时机。民众只要伫暗时8点外向东南边看过去，上光的迄一粒就是木星。世界乡亲，咱做伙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先来看联合报，台海局势最近较无稳定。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伊是表示，台海无稳定会影响全世界，因为台湾有半导体产业伫国际上占真重要的地位。总讲台湾出代志，安尼全世界经济恐惊拢会害了了。为着保障台湾半导体优势，咱国科会是表示，会组专家审议委员会来界定国家核心关键技术，把半导体列做国家的核心关键技术。来关心《中国时报》，政府有编防疫纾困特别预算，计共有8400亿，其中有4742亿是用伫纾困。严格审计部即马调查是发现讲，5倍更进前半的这有24000外的咱弱势民众根本就无领到。在野党的立委即马是质疑讲，政府宣传出问题，互真正有需要的人领无到。来看自由时报，受美国股市落加上美金较强势影响，台北股市嘛大落。金管会主委黄天木是强调，政府有做好准备，因应股市无理性的落盘，稳定市场的措施，若是有需要就会提出来用。
昨昏台北股市大落，是落超过国安基金的红线，收伫13778点，落340点。加上外国资金继续抽走，其中台积电的股票计数昨昏是收伫446块半，这嘛创下2个月以来新低。另外，因为美国升利息加速资金抽走，所以台票即嘛换美金收伫31.818块换1块美金。日日台股尾也震动，电子金融、团产这宽台股全部青顺顺，指数上加落到13773点，擘大落375点。暗过收盘前，好亲像个人基金进场护盘，中场小可有悬，暗过卖压也是挡袂牢，收伫13778点，落340点。也是突破7月12个人基金宣布进场护盘13951点的纪录，创下21个月过新低，成交量是2178亿。整体卖压太大的一个情况之下呢，似乎护盘的一个这个力量啊，并没有办法扭转这样的一个趋势，看不到这个趋势终结的一个尽头。外资持续卖超台股，其中台积电的股价一个开盘就大落，上加62块，暗过中场有较黏，收伫446.5块，落8块半。期待落超过2100亿，个人基金操盘手5千华讲，美国收缩资金引起资金移动，只是短期负面效应。台股基本面好，个人基金会密切关心台股走势，会跨部会合作稳定股市。是非理性下跌的情况之下，一些稳定股市的措施，我们仍然会准备着去提出来，还要看整个市场发展的这个状况。韩国的话下跌的是 3.08%， 日本也下跌 2.65%。这些国家其实都比我们跌得还深啊。外资卖台股换现金，资金一直退出，台票兑换美金的汇率早盘上加来到31.901，落2.36角。央行进场调节，中场收跌31.818，落1.53角。预测美国今年的升息大概13码。现在是17码，到了4%以上，所以金融市场感受到越来越大的压力。受到新冠利息的影响，台经院认为2023年全球经济表现会比今年较差，强调美中两大经济体严禁同齐释放。今年下半年出口表现受冲击，需要外靠内需经济来支持。强调今年经济成长率保三变数无大。记者综合报道。美国联准会升利息，顶一日咱的中央银行嘛宣布调悬利息，调悬半码。今年中央银行已经调3届呀，这嘛代表讲有储贷款爱纳的人利息会变较重，总共少1000万，一年爱加纳2万4的利息。若年底中央银行总共有继续升利息，安尼未来储贷的利息恐惊会超过2%。四个拢是新建案的广告，有的主打离南港只要15分，也有建案强调1个月付2万5起跳，就会当住伫南港核心。要来城想要买厝的人，不过起利息存款是来了真凶。不少想要买厝的民众转做是观察，贷款的负担嘛得咧加悬。你买台北市是不可能的啦，都要跑很远呐。就是会多个大概1000多块吧，勉强接受了。就伫中央银行宣布起利息半码了后，今年的利率已经连续起3届。根据卖厝中人的估算，若是以7月份5大银行新升做房贷利率1.703%足佳反应，利率差不多起到1.828%，会创下2016年3月份以来新高。买上1000万的厝贷款的人，一年会增加新台票2万4的支出。上近10月份开始，201万指数房贷巨户，房贷利率会冲破1.8%，达到1.86%至1.87%。中央银行年底若搁一届起利息半码。到时银行房贷利率上加计数会调悬到1.935%起跳，房贷利率就要进入2%的时代。许多银行它在反映这个央行升息的部分，几乎都是100%足额反映了。五大行库的这个平均利率来看，7月份的话是差不多1.7多，那么这个8月份的话是将近1.8。事实上，有一些房贷族它的这个利率可能已经在1.8多，接近1.9。那再升半码的话，可能就会直接达到这个破2的水平。就伫国内房市受到起利息影响的时阵，交易量嘛大幅度萎缩。有学者认为讲，在期待要看无厝价降价现象。在卖方的部分，其实目前的降价意愿还是并不高的，必须要端看明年哦。那如果在需求还是持续的处于比较疲弱，新增供给又比较大量的开出，那届时房价才有可能会有松动的一个状况。学者表示，今年下半年房市呈现利空的现象。买卖双方对价销的认知变大，地主交易量增加，会当持续观察明年房市新增加供应的幅度增加偌济。需求若是持续真少，市场新增加供应的量又搁大，厝价才有可能有机会降价。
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同齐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超过6亿例，死亡人数超过654万人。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28785例。目前咱台湾即阵总病例数加强已经超过627万例，日本超过2000万例，韩国超过2400万例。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法国。美国是超过9700万例，印度超过4400万例，法国超过3500万例，英国超过2300万例。来关心俄罗斯26日时是发生校园的枪击案，凶手的身躯穿纳粹标记的衫，走入去学校内底开枪。目前已经知影造成15个人死亡，24个人受伤，死者当中阁有11个囡仔。那凶手犯案了后，嘛随自杀。对俄罗斯调查委员会公布的影片，会当看到教室内面乱七八糟，涂骹拢是废料，枪手倒伫咧教室内面的涂骹，怎么将伫咧枪手的徛家搜查，调查伊甲纳粹的关系，为什么要杀人？ Нападавший покончил с собой. На данный момент установлено, что он был одет в черную майку с нацистской символикой и балаклаву. Документов при нем не имелось. 二人伫咧莫斯科东边970公里的乌德穆尔特自治共和国首府伊热夫斯克市这间88户学校发生枪击案，枪手是一位30几岁查甫人，捌伫这间学校读过书，伊先开枪杀死2位警卫，了后向老师学生开枪，身躯顶罩2支手枪甲真侪枪支。 Просто спрятались под парты, да, тихо сидели. Там у всех ноги тряслись, я прям. Детей и раненые. 布雷查诺夫讲，枪手伫一间精神疾病设施有就医的记录。最近这几年，俄罗斯发生几多件校园枪击案。2021年5月，克山有一个青少年开枪杀死7个囡仔甲2个大人。今年4月，中部的乌里扬诺夫斯克州有一个查甫人从入去幼儿园杀死2个囡仔甲1个老师。2018年，一个18岁学生伫咧克里米亚开枪，20个人死亡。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 下过中国和北韩之间的铁路，因为疫情的关系，已经停驶5个月。严格26昨早阁起行，一大堆中国来的火车驶去北韩的新义州。中国外交部冇证实这项消息。一个货运火车自中国的丹东市开启哩压力江顶的中朝友谊桥，驶向北韩的城市新义州。南韩媒体报道，26透早7点43，中国甲北韩之间的跨国铁路运输恢复营运。 For the first time in nearly 5 months, a freight train was seen moving this morning from the Chinese border city of Dandong into North Korea, possibly marking a resumption by the regime of cargo trade by rail. 因为丹东出现新冠确诊病例，中国经过协商，4月29暂停甲北韩的铁路货运。无偌久了，北韩也通报第一件新冠病例。不过，北韩正欠物资，8月初10讲已经战胜新冠病毒，下令解除大规模防疫措施，要求中国恢复中朝铁路货运。伫几日要到5个月了，怎么恢复？ 모두 공식 확인을 하지는 않았지만 여러 정황을 감안해 볼 때 금일 북중 간 화물 열차 운행이 재개된 것으로 보고 있습니다. 决定重启丹东新义州口岸铁路货运，双方将继续加强协调配合，积极保障铁路货运安全稳定运行。 南韩统一部也讲，无确定货运列车会持续偌久。北韩有90%的对外目标是来自中国。不过，伫2020年年初，全球发生新冠疫情了，就实施边境防疫封锁。全世界援助团体也将北韩的经济困境变严重，拢怪乎这项边境措施。公司新闻林伟林、张建光编辑。 北韩顶一日阁有射飞弹，若美军即马嘛调动驻日本的美军第7舰队雷京号航空母舰的战斗群，甲南韩的海军计共20多只军舰，对26昨开始要进行4天的联合军演。这嘛是这5年来美国和南韩伫海军顶头上大规模的演习。
美韩两国海军顶届大规模联合军演已经是2017年11月的代志，到即嘛将近5年。当时包含雷根号在内，美国出动3隻航空母舰，也甲美韩两国海军大批主力舰舰，伫日本海海峡联合演习，为为着安抚北韩，并将处理朝鲜半岛局势的主导权交予有关国家外交单位。年度演习的规模救水，甚至取消。暗过北京甲青瓦台先后改定换代，朝鲜半岛搁再出现紧张对立的局面，北韩搁再展开密集的飞弹测试，甚至放掉动用核武。就伫雷根号航空母舰到釜山了后，北韩2号又搁发射底停飞弹，互5年来规模上大的美韩海军演习显得更加敏感。We leave the messaging to the diplomats. Our interactions with Iraq Navy are tactically purposeful in developing interoperability to ensure credible combat power. 外电报道指出，北韩第2号发射的飞弹飞差不多600公里，弹道宽度是6万公尺左右。虽然属有底停飞弹，不过会当炸核子弹，飞弹射停会拍到朝鲜半岛南部。国家进前通过立法，授权飞弹部队会当先发动攻击。不过路透社也引用专家话讲，北韩的动作是为了提高对美国谈判的条件，上主要目的是促使美国放令甚至解除制裁。公司新闻7家人编译。今仔日国际上还有什么大代志？甲乡亲咱同齐来看世界。加拿大对10月开始针对入境的旅客解除所有的防疫限制，唔免搁摕注意防晒证明，嘛唔免体检、唔免检疫、唔免隔离，会恢复甲以前同款。来关心伊朗进前有一个女性因为违反伊斯兰的清查，头巾无安好，转去互警察抓去，了后摔死去，引起民众的抗议。有人权团体即马表示，伊朗的政府用镇压的方式在控制场面，上无即马已经造成76个人死亡。来关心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对外表示，美国无对台湾主权采取立场，强调美国一中政策无改变。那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顶礼拜和中国的外交部长王毅见面的时，嘛捌当面表达这个立场。面对中国的威胁，前联电的董事长周兴成进前是宣布讲，伊要捐钱拼民防，嘛要捐钱予民防的训练团体乌鑫学院。周兴成嘛批评讲，即马有真侪参选人敢若签署唔投降的承诺书，伊讲即款做法伤过软正，应该爱宣示讲一定会保卫台湾，安尼才有够力。俄乌战争爆发加上8月初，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台，引起中国文武强悍，两国的国防、民防受到热烈讨论。面对中国威胁，前联电董事长周兴成先是捐款30亿协助台湾国防，今日又宣布捐款予民防培训团体乌鑫学院，引起讨论。伊26受邀到乌鑫学院创办人辛不扬等人对会，强调防范中国的亲门大户的重要性。今天呢，要各个方方面面团体啊，大家第一个要觉醒过来啊！人家已经亲门大户，人家要把你这个台湾的这个自由社会毁灭。95%的人在战争的时候呢，其实是不用在前线作战的。那这些非战斗的人员要怎么样让后勤稳定？然后呢，譬如说，假设今天发生了一些这个俄罗斯的一些假消息的一些进攻，我们到底应该要怎么办？因为大选要到，各界好奇，周兴成敢是会斗相共徛台？周兴成强调，这摆投票是决定咱是乌克兰也是阿富汗，也批评真侪名参选人签署不投降承诺书伤弱。不投降承诺书，我觉得很弱。不投降，他可以躲起来、钻起来啊！你要宣誓，我要跟我的职位共存亡。如果躲躲闪闪这个问题啊，拜托大家千万不要投给他。周兴成强调，像香港回归了后，北京表明讲50年无变，实际说是20年突变，也解放司法，台湾应该应做警示，也强调边防准备中人民心理建设的重要性，更加强调要有实体防御能力，所以捐款投入国防甲民防，防范中国的亲门大户。记者综合报道。政治的消息来关心台北市长的选战。国民党中办案的发言人李德维有讲，民进党的陈市长只是起考医生，无算是医生，是引起争议。虽讲伊有会实的，也毋过陈市长认为讲，这款讲法已经伤害这个行业。另外，自深的媒体人周玉蔻
对是讲是别讲，前中华民国的小姐张淑娟有和蒋万安的老爸张浩炎有过婚外情。张淑娟昨昏专工去地检署提出告诉，中国科嘛走去现场讲要向伊回失礼，说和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张王宏美两个人冤家相骂。台北市长选战，国民党蒋万安竞选团队发言人李德惠，其民进党陈时中起诉医师，无法度讲是医师，引起起诉医师公会抗议。李德惠虽然发文回失礼，也毋过陈时中无认同。尤其我们牙医师团体对于社会服务是特别的认真。好，那用这样的角度来伤及一个行业，我想是一件不好的事情。那至于谁要来道歉，我想就凭着他们自己做对社会怎么样做一个适当的交代，我们自然就会观察。无党籍黄珊珊成立竞选总部大会，选伫台北市立大学召开，防质疑违反行政中立。黄珊珊强调一切合法。北市大的部分，我们已经昨天说明了，我们大概就是全部都合法合规。最近资深媒体人周玉蔻一直夹着周万安身世，惹了伊的父亲张浩炎绯闻事件。周万安批评周玉蔻甲陈时中是抢相逢，蔡政府政治甲媒体合一，伊会证明邪不胜正。选举到这个地步其实还是必须要有一个底线实在是不应该牵连无辜。其实，我想很难想象到今天台湾，我们竟然对一个人的安全、他的名誉、他的尊严，可以公然践踏到这个地步。先向张淑娟小姐道歉，深深一鞠躬。但是，张孝炎先生，请问绯闻案女主角究竟是谁？张孝炎先生，什么李孝炎先生，我没有跟他滚过床。周玉蔻小姐，你道歉是不够的，你又利用媒体霸凌弱势，霸凌一个没有麦克风的声音的人，这样子的新闻数值数要，我觉得你不 OK。防指控涉及绯闻案的周淑娟日到北检提告，周玉蔻提前到场，佮当众向周淑娟回失礼。也毋过，甲陪同周淑娟前来国民党台北市议员王宏礼爆发口角冲突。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新北市长的选战，立营即马是这支侯友宜警察大学博士的学历是假的。侯友宜这边有提出学历的声明，即马嘛互民进党这支讲是假的，要求侯友宜爱家己出来说明。另外，民进党团嘛有这支国民党的家人市长参选人谢国良讲涉嫌借人钱来趁利息钱，也毋过谢国良是回应讲，这指控拢是无影无迹的。民进党新北市长参选人林佳龙一直讲对手侯友宜警大博士学历，质疑侯友宜竞选办公室所提警大声明是假报的。民进党团日来开记者会询问，警大校长已经公开否认，不过校长也想要转话题，要求侯友宜要讲个清楚。侯阵营为什么去伪造这个声明必须要对社会说明以及道歉。我想这个也可能涉及刑责。检办已经说得非常清楚，可受公平，也欢迎大家来检视。仍是基隆市长选举，民进党团根据检调侦办得行政院董事长林冠别甲钱赶走的案件，这个有超过1亿流向国民党参选人谢国良金钱国际公司。谢国良恐惊牵涉收受犯罪所得等5大罪。一家资本额700万的公司有办法借1亿多台币，而且是用美金来借款，那到底合不合理？还款1亿多里面还有300万的利息钱给了谢国良个人。那如果金星这家公司是用公司借款的话，那为什么利息钱是还给个人呢？事实上，当年的那个借款，金星是只有占300万，其他是由2个公司共同代予的。那2个公司其中就有一个公司的资本额是达700万美金，所以做这样子的借贷是完全没有问题。互人指控牵涉到借贷洗钱的谢国良讲，民进党团指控的内容是无影无迹，未来会提供证据，希望民进党团会当对这代志回失礼。记者综合报道。
即马万项物件拢得起价，严格准公共托育机构的费用并无起价，业者讲因的成本嘛有增加。台北市政府就透过义务委员会审查，即马决定讲收钱上济会当起500。啊那6都内底，目前敢若台中甲高雄无要起价。在老师歌声的带领之下，这囡仔准备要食点心。这间委托董事郑基金会经营的托育机构，就算受到疫情的影响，家长也是小济甲囡仔送去。因若政府为8月份开始，甲幼儿津贴补助调悬1500块，希望鼓励大家生囡仔。不过受到疫情的影响，全球通货膨胀严重，机构的人数实在厝租等等的费用万项交起，所以希望收费会当调悬，来反映实际经营的情形。教具啊，或者是什么之类的，如果就是有就是让小孩有更多的资源可以去利用，其实我们家长是可以就是接受基本薪资的调高啊，那他本来就有一些管理的费用要支出啊。托育的费用若起，家长普遍认为讲，即马万项交起，其实是会当接受合理的起价。亲像台北市府透过年务委员会审查，考虑业者营运成本增加等等的因素，决议收费的上限调悬500块。因若6都内底，目前敢若有台中甲高雄还未做调整。从2016年开始啊，我们的那个准公化托育中心的收费上限就没有调整过了。那这一次呢，相信通货膨胀对业者是有相当的负担影响，所以我们就决定做这个调费500块。那我们也不希望造成家长的负担，如果政府能够把费用补助给机构，其实也是在营长那一方面不用额外多增加负担，机构也能够获得一些补助，政府也能够实现他的承诺。台北市准公共化托育协会表示，这侪机构6、7年来拢无起价，不过这波疫情的冲击，机构的经营成本一直在增加，有的机构已经经袂住啊。台北市府嘛同意起价，才会当来反映成本，嘛希望政府会当甲这个机构补助，唔是搁增加家长的支出。嘛，较袂互家长认为讲，这补助是甲通货膨胀拍赌起尔。记者综合报道。屏东垦丁准芳礁附近的海域最近出现真侪有那鱼，而且唔那只全世界鱼仔的数量拢有增加。学者即马是分析讲，这可能是因为疫情关系影响掠鱼，鱼仔才有机会生团。上万尾有那鱼慢慢啊形成圆条形，转起来就那亲像水底光丽啊风共款。屏东垦丁准芳礁附近海域最近1个月出现这种壮丽奇景，请唱水的人专工来看。垦丁已经很久没有看到沙丁鱼风暴了，那学生看到也都是异常的兴奋，大家都很兴奋，然后鱼群真的是很壮观。唱水的人经过时阵，鱼鳞正有特殊散开，不过随甲做伙。唱水的人伫鱼鳞内底画面，互为少民众真新鲜。如果说能够去当场去看这种美景，当然是很棒啊。学者解说，有那鱼拢有规定做伙受的习性，因为整体看起来较大球，敌人都唔敢挖近，拄着攻击，敌人嘛上拢无。今年唔那垦丁全球有类似景象的所在，鱼鳞数量拢有增加，除了温度甲食物充足这环境因素，学者认为疫情影响国际掠鱼，这也是原因之一。因为疫情，所以很多船都没有办法出航，就算他出去回来，可能也没有办法销售没有销售的管道，所以呢，反而让这些鱼呢有机会呢可以大量的繁衍。虽然疫情影响不少经贸活动也是交通，也不过也让各地生态有休喘的空间。国门特别开放，当地业者也望会当成游起来，也不过嘛呼吁全民共同保育，让这种生态奇景延续落去。记者综合报道。虽然镜头来南投民间有社区在推动观光，伊是结合在地人师也个武术，规划体验的课程，让大人甲囡仔会当体验。透过体验传统表演，嘛推广在地文化。锣鼓敲落去，配合人师动作，遮尔有气势。这是南投县民间乡的产业社区，为着咧推动地方的观光发展，佮结合在地人师甲武术文化，规划特别的体验行程。打鼓的时候蛮震撼的，他在打拳的时候觉得，哇，其实有流汗的感觉啦。因为现在小孩子都窝在家里，宅在家里，不是3C就是电脑，然后想说走出户外，然后一起亲子同乐。现代真侪囡仔自细汉就走伫咧电子产品头前，就家长带囡仔出外行打，也通体验到很直接触的人师甲拍拳头。会当传承传统武术，
咱的武术哦，继续要传承拍拳头。挡塞甲拍鼓了。不管是我们在地的小学，或者是呢，只要邻近的小学，只要他们有兴趣，我们都呢可以持续的跟这边的学校，还有就是同一堂这个我们的武术团体来做一个搭配。除了规划观光体验行程，社区的发展协会嘛有甲在地小学合作，希望会当带学生囡仔来活动身体，会当做伙来传承传统文化。记者综合报道。根据内政部的统计，摕到咱台湾身份证的新住民人口已经超过65万人，其中以越南的新住民占1/5。嘉义国中南医今年的国中亚洲艺术节就以越南做主题，要办1个月活动。台顶建造越南传统乐器，嘉义国中南医2022年亚洲艺术节起稿，这届以越南做主题，唔但有越南的历史文物、和文化体验、艺术表演。帮民众更加认识越南这个国家。在东南亚国家的收藏里面，最有特色，数量也最多，然后品质也最好的，应该是越南的文物。我们这一次都把它尽量的拿出来展出的越南各方面的文化，包括文物、艺术表演、这个电影播放。专题讲座、书画展示等等，都比较齐全了。连续1个月文化艺术活动，国中南医表示，只要是越南的新住民家庭或者移工家伫台湾的越南学生，伫艺术节期间凭证件就会当免费入来看展览。非常有意义啊！那很难得在台湾我们能够看到我们自母国的一些古物，这些古物非常珍贵。Nay chị mặc áo dài em mặc áo dài em có cảm giác như em đang ở Việt Nam vậy。对呀，我们都穿着自己国家的服装，都觉得好像我们也是好像在越南，风景那么漂亮。国中南医指出，今年是台湾甲越南互设经济文化办事处的第30档，台湾产业移工内底嘛是越南人上济，希望透过这个艺术节，唔但互台湾人认识越南的文化，嘛互台湾的新住民朋友会当有机会行入来国中南医参观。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早起看世界，咱镜头来中国，来关心中国的各地头，有真侪所在拢有问题建案，因为中国政府在打压炒房，致使真侪新建案的厂商即马无资金通转势，开始倒档。有一寡买厝的民众无看到厝，毋过煞爱共款直头纳厝贷款互银行，甚至有人甲这伫咧大楼起到一半，因就硬搬入去住。细市富林人挂着大包小包的物件，黑暗中爬楼梯上楼。这栋位于广西桂林，外表看起来真有气势的34楼建筑，是真真正正烂尾楼，内底无水无电无家私，厝内空空无物件。这间两房大约21平的厝是55岁住伫河北的县市富林人，伫2019年初买予后生结婚用的。当初建商拍出有水环景观、空气品质真好的口号，吸引真侪人小争买这个有售建案。想要到2020年中就出问题，建商的母公司互法院指控违法募集资金3.4亿人民币的资金互没收，有售厝被迫停工，消息传来，互人拢讲起。好像从天上一下掉地下去了，就那种感觉，感觉这个家里所有的心血都投在这房子上了。细市富林人接备着家庭的谅解，被标1个人搬伫烂尾楼，受害毋乃一人，其他大约有20户的厝主也住伫互人新厝的新厝，因客人呢伫建筑外的水道头接水，临时设置2间临时便所，过着像贫民窟同款的生活。你老百姓一辈子买套房，到现在这么不容易，都是种地的老百姓。伫中国像安尼的烂尾楼，全国各省拢有300多栋，买无有经停工的有售厝厝主家己计较房贷的风潮，互烂尾楼的问题更加严重。就是说这个问题啊，首先它会影响到一些房屋的交易啊，影响到大家对政府的一些公信力啊，对吧？也可能会使得开发商的债务问题越来越大。虽然北京当局已经推出援缴房贷加融资纾困计划出面解决问题，也不过速度慢、成效无好，加上因为疫情因素真正膨胀，影响经济活动。外界烦恼中国恐惊会陷入长期的经济衰退。公司新闻站回应编译。
来关心环境，马尔地夫是正出名的旅游胜地，是畅水的好所在。也毋过受气候暖化威胁，为着要保护生态，当地政府即马是甲英国的研究团队合作，畅水到1000公尺深的所在，看珊瑚礁甲海洋的生态，嘛要观察海底粪扫对生态影响。穿普罗衫加 T 恤的畅水人员坐伫圆形透明的畅水艇内面，由其他调查人员协助落去水底开始探勘。较名的观光地点马尔地夫，真侪人拢会来遮耍浮潜。不过当地的珊瑚礁受到气候暖化威胁，白化情形正严重。这是马尔地夫当地第一遍进行较深海域的探勘，计划要进行30天。伫咧过去，当局捌探勘过30公尺深以内的海域，了解海域内面几多千种的海洋生物。这回探勘，和畅水艇走到60公尺到250公尺的木工区，畅水人员甲在地生物学家合作，那观察、那画图、采样，进一步了解当地海洋生态。互当局会当依照这款资讯规划保护区甲保育计划，结果以后要定保护海洋政策时阵做参考。We need to really understand what the connectivity is between the shallower depths to the deeper depths to really manage our resources forward. 除了珊瑚礁的问题，马尔地夫也有严重的塑胶粪扫问题。大部分的塑胶粪扫拢是外地游客制作，塑胶用品脆化了后所产生的塑胶微粒，就可能经过食物链，搁互人食入去腹肚。马尔地夫国内怎么拢尽力伫咧收集、分离甲回收塑胶用品，无法度国家讲嘅废弃物就提起收。上时啊，教囡仔爱保护海洋环境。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辑。关心天气，咱来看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伫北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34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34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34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31度；外岛的温度是24度至32度。感谢乡亲收看，将亲平安顺心，明仔载起9点，咱再会。